会有这个海绵条赠送的产品上面，然后把这个海绵条外面一圈贴一圈，就这样，周围一圈贴一圈就好了，防止摩擦那个原车的轮毂。两个款式，一个中间是光面的，一个是中间是花面的，然后颜色是哑光黑跟枪灰。我们枪灰是跟 P 版那个高性能版本的那个轮毂盖颜色调的是一模一样的，按照原厂1:1调的漆。然后现在先把原车的拆下来，这样往外一拉就好了。刚才贴了那个隔音棉，先把气门芯对准，然后往里面依次挨进去就好了，这样就安装完成了。